饭都没有。这个人讲话真是缺德呀！哎呀，实话伤人吧。哎，那照你这么说，你对这个唱歌很有研究喽？对，有钱就是不敢当了。我就是个人喜欢唱歌。是啊。我先问问你好啊，你对这个歌唱有什么基础没？哎呦，老师，您说到哪去了？什么基础？我连压础都没有，压根儿不会唱，一点不会。老师，您就教我吧，我一定好好的向您学习。一点都不会，一点不会。那就好办了。那这么办吧，我教你。这样，我唱一句呢，你跟着唱一句。行，记好了。哎，跟住了。可别跟丢了。我一定跟着紧。跟着紧啊。那咱们先唱点什么呢？都行。都行。哎，先来点抒情歌吧。哎，抒情歌曲我喜欢。行，我唱一句，你跟一句啊。好。忘不了，忘不了。唱。忘。你跟不上啊。不是不是，老师。啊。我有个小小的意见。还有意见？我觉得这首歌啊，您唱得太平了一点。太平了？因为这是一首情歌嘛。你看，男有情，女有爱，爱的是难分难舍，至死不渝。如果这首歌啊，像我这么唱，会不会比较有感情啊？老师，你让我试试好不好？你要试？哎，好，试试。忘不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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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瓜一样。傻傻瓜，四十年我都这么唱的。我试试看好不好？你试。我爱台湾，我爱台湾，文化不够久，地方不够大。老师，您接着教。我教什么？你词儿都给我改了。不是，现在不是去中国化吗？那去中国化呀、啊！行了行了，接着教。我还教什么呀？咱们俩这谁教谁呀、啊？当然是您在教我了。打刚才到现在是我在教你了。哎呦，这不就凑巧碰上刚刚的几首歌啊？学生我正好都会唱。那还凑巧碰上？要不然这样吧，老师，您就教我那我不会唱的。你哪首歌不会呀、啊？你这我也说不上来。要不然这样吧，老师，干脆呀、啊，您就一首一首的教，教多了一定会碰到我那不会唱的。说这人多寡，一首一首的教。哎，是。那好，我就一首一首的教，看你多大本事啊！听好了、啊。哎，给我一杯忘情水，因为我很想减肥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三只小猪，三只小猪，好奇怪，好奇怪，怎么变成成语？真是不知道说的我没办法，我没办法。哎呦，好吧。
老师，干嘛？你知不知道你很讨厌？我又怎么了？每次都打断我说话，哦、你让我把话说完嘛。好，你说。我的意思是说呀，这首歌是我自己认为最简单，但是那个黄梅调歌后啊，他认为是最难，而且他这辈子都没唱好的歌。行啊，你瞧咱们的嘴脸啊，了不起！你给各位带来什么歌曲啊？啊，我。老师啊，还有个小小的要求，你说吧。我唱歌 啊得要有带伴奏的。这要求还挺全的啊！你以为咱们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台北曲艺团呐，别看今天满座啊，都打了折了，是吗？没钱请乐队的。没把我放在眼里，老师，您说这话可就冤枉好人了，是吗？